我在没有学佛的时候也贪吃啊，而且在抗战期间当中，我父亲是个军官，中级军官，在一个军司令部里面管武器弹药，管这个东西，叫军械官。所以这枪支弹药就非常方便了。拿来干什么？打猎。每一天都出去打猎。抗战期间生活非常辛苦啊。那打猎就是天天有肉吃啊。天天不间断的。我跟他打了3年。那个时候我多大年岁了？16、17、18，这3年。所以在那个时候我的枪法很好啊，几乎都是百发百中啊。天天打嘛。杀害了多少众生。这些众生现在来找我啊。是冤亲债主啊。现在才晓得忏悔啊，做错了。最可恶的是我们用炸药去炸鱼。池塘河水。我们那是用 TNT 的炸药。这个炸药的时候放在水里面的时候一爆炸了，水里面的鱼全部翻出来了，翻上来了，那在水面上捞了。至少可以捞到几百斤啊。干这种事情。我学佛了，有没有果报呢？细心想想，有。我这一生无论在什么地方居住，时间都不长久。这是什么呢？破坏鸟兽的恶趣巢穴呀，这个果报啊。有因必有果。还好遇到佛法。26岁就知道了。知道从前这个罪孽。所以我那么快就选择素食。不再给众生结冤仇了。而且呢放生。放生说赎罪也。1000年前真的不知道啊。可是我父亲遭受了果报。那我亲眼看到的。他临终的时候就是现在所讲的精神病。病魔这非常苦啊，折磨他了。死的时候我在他身边。那个时候又不信仰宗教。无可奈何啊。学了佛之后读了地藏经，跟地藏经上讲打猎杀害众生那个果报完全相同。
我相信了。啊，这段事情我看到了。啊，那么今天我们在学习佛法，念念也想帮助这些众生。啊，讲经，你看我这个地方供了很多这些牌位，邀请他们来听经，邀请他们一起来修行。啊，我们今天知道，啊，大乘教里头稀有的因缘。释迦牟尼佛为我们介绍西方极乐世界，不仅是世尊一个人介绍啊，我们在弥陀经上看到六方佛的介绍，在观经、在无量寿经看到十方佛的介绍，我们相信这个法门，三根普被，立顿全收啊！啊，我们希望过去，啊，过去今生被我们伤害的这些众生，无论是有意无意，我们都欢迎他一起来学习。那把佛法搞明白了，理解了，下定决心念佛求生净土，同生极乐国。那我们一起亲近阿弥陀佛。啊，像我过去这个迷惑颠倒，这个世间呢很多很多是这样的。啊，我很幸运能回了头了。没有回头还在造这些恶业的人多啊。啊，我们如何帮助他？啊，如何去感化他，让他改变他的习东西。啊，懂得在一切境缘当中修学佛法，提升灵性的教诲。啊，这是讲的是见思烦恼。啊，思的烦恼有五大类。贪嗔痴慢疑。啊，见的烦恼五大类，身见、边见、见取见、戒取见、邪见，啊，分为这五大类。啊，边见是我常常讲对立。啊，这个烦恼很重。一定要把我们对一切人的对立化解掉。不跟人对立。他跟我对立，我不跟他对立。非常重要，因为许许多多的烦恼都从这发生的。啊，执着生死我是第一个错误的因素，对立是第二个。啊，有对立会产生矛盾，会产生冲突。
那冲突在提升的时候，那就是斗争，战争都是从这发生，所以这个要不得。那么见取见，跟戒取见，都是我们中国人所讲的成见，常听某人成见很深，就他很执着，他认为他是对的，他不能接纳别人的劝导，听不进去别人的建议，成见很深。幕后有个所有错误与信德与伦理道德相违背的，那都是错误的执见。这个东西真的要断了。断掉了，你就能够脱离十法界。真的出诸位了。这是习中心。这第二呢叫信中心。信中心呢是实行位。实行之位。它不住于空。而能教化众生分别一切法性。摄住菩萨习中心，他住在空中，所以他能破有。他知道什么？万法皆空。那像《般若经》上所说的，一切法无所有，毕竟空不可得。这才是事实真相。所以他那些错误的见解他能放得下，为什么呢？他知道真的是错了。佛说的对，我确确实实是迷惑了，他真能放下。以空破有啊。那么摄行菩萨呢，他不住空，也就是他不执着空，空有两边都不住，摄心菩萨开始教化众生，当然先成就自己，这华严经上讲的。我们要教化众生呢，那不先教自己怎么行呢？所以华严经上讲，摄住菩萨了，是解门，他通达了，理解了。摄住菩萨的这个摄行菩萨要把他过去所信所解的，通通要做出来。就是我们现在所讲的心是孝悌忠心，身是礼义廉耻，行是仁爱和平，要做出来，这叫行，这个叫实行。如果说着空呢，着空他就不做了。住就是着相。他不住，不住这个不着空相了，所以他能教化，能分别一切法性。成就自己的德行与学问。四弘誓愿里面，烦恼无尽誓愿断，
法门无量誓愿学啊，这是是行为的菩萨啊。第三讲道中心啊，这是回向之位，修中道之妙观了，因而通达一切之佛法，是回向，不为自己了。啊，所以是回向在华严经讲的是愿。啊，他在因地所发的大愿，众生无边誓愿度，这个是要兑现。他有能力。啊，这个能力是他烦恼断了，他法门成就了，啊，一切法通达无碍了，啊，这就是从前李老师教导我们同学，至诚感通。我们要想通世出世间法，难呐。到哪里去学啊？所以如果这个人真诚到极处，自然就通达了。我们能相信吗？能信。佛在经上是这么讲的，我们看历代祖师大德有不少成就啊，就是用这个道理成功的啊，慧能大师就是最显著的一个例子。不认识字，没念过书，一生一堂经也没听过。啊，是什么？真诚到基础。你看那个真诚，首先对父母。然后看对老师、对佛菩萨、对一切众生，你看他的谦卑，这个要学啊！谦卑是信德了，没有一点傲慢的习气。中国古人讲礼，礼的精神是什么呢？自卑而尊人，自己谦卑，尊重别人，这是礼的精神啊！啊，他就能成功啊？为什么？他跟信德相应。啊，所以在中国儒释道三家的教学是在讲那个人学成了靠什么，不是我们现在讲的聪明智慧啊，不是讲的老师有什么善巧方法，不是啊，啊，就是教他至诚感通，用什么方法？至诚心是他自己的，至诚心就是菩提心啊，就是在讲执心啊。啊，执心，你看看，在这个释迦牟尼佛在《观无量寿经》上讲的，叫至诚心，这两个字就说出来了。啊，真诚到极处，这至诚。啊，用什么方法呢？实际上方法大家都知道，谁知道不认识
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，就把那个至诚呢培养出来了。我们中国老祖宗教我们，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，那个千遍就是至诚。你没有真诚心的时候，你不可能练上一千遍。什么人能够做到呢？至诚就做到了，所以他就通了。能够通达世出世间一切法，不是学来的，不用学。真的就跟彭大夫讲这个治病，中医治病一样。病要不要治？不需要治。需不需要吃药？不需要吃药。你把你那个心态调整好了，病就好了。怎样调整呢？至诚，那就全调整了嘛。人一真正到真诚到极处，整个身体细胞这个原子的排列通通恢复正常，恢复正常哪里会生病呢？病态是不正常，这个道理要晓得。所以我们能懂得圣人这两句话的真实意义，受用无穷。我们学讲经讲的跟祖师大德一样，讲的跟释迦牟尼佛一样，能不能做到？能。为什么？一切经教是你自信里头本来有的。你只要能见性的话，这个世出世间一切法自然就通了。所以见性多重要啊。见性用什么见？至诚。至诚就能见性。用什么方法？一门深入，长时熏修。中国人讲的读书千遍，其义自见。不需要让人讲解的。这书里的意思你全部都明白了。那是什么？千遍你的心定。千遍是方法，千遍就是持戒。持戒的目的是叫你得定，把你的妄念，见思烦恼是妄念的，尘沙烦恼还是妄念的，你能把妄念放下，一心专注，专注在这一部经上。专注在一部经上，你还要懂得，你可不能打妄想。你打妄想呢，就把你功夫破坏了。所以马明菩萨教给我们，读经不可以有文字想，不着文字想，不着名字想，不着心缘想。心缘想说，这个意思我懂得了，不要起这个念头，这妄念一直读下去，用清净心读，用真诚心读，用平等心读，就能开悟一面读一面想那个意思的时候，不是佛的意思，是你自己的妄念。这是诀窍啊！你要真的把这个诀窍找到了，真干了，你前途无量啊！何况真干的时候，三宝加持，
就像此地法会菩萨要给我们讲十住品，你看看十方诸佛如来都加持了啊。那我们研究经教为什么？是为将来讲经说法普度众生啊。那这个愿跟十方三世一切诸来如来的愿相同，你跟如来同心同德同行同愿，这不就得加持了吗？啊，他不加持你，加持谁呢？这一加持，豁然大悟。这个大悟就是明心见性，啊，就是一切通达。这个佛法讲通达一切法，是用这个方法了，不是一法去学。那你要到学到哪一年呢？你有多长的寿命啊？啊，学到100岁呀，那连皮毛还说不上来，你怎么个学法？啊，所以要懂得感通，啊，这才是个真理呀。啊，你这样才能够通达一切佛法。啊，所以他这里修中道妙观，这个中道很好。中道是不偏不邪。啊，远离两边。远离邪知邪见，这就是中道啊！啊，怎么个原因？不分别不执着就远离了，一起分别执着，你就跟他相应了。啊，那你就被法相迷住了，你不能超越他了。啊，所以一定要晓得华严经，真正的华严经在哪里？是我们自信的。啊，我们自信今天所变现出来的法相，就是我们的六根接触外面的六尘境界，这就是大方广佛法眼。啊，所以大方广佛法眼在哪里？在我们的心里，在我们的身体，在我们的行为里。啊，佛在经上是这样教我们的，我们要能体会啊，我们要能把它落实。第四个叫圣众心啊，圣众心是十地菩萨啊，以前知十住十行十回向皆名为贤，所以叫三贤。三贤一共是30个位次，可是十地呢，十地是10个位次，从初地二地三地到十地啊，这个地方诸位同学一定要知道啊，三贤是30个位次啊，十地是10个啊，十地是圣人，前面是讲贤人，是此事十地菩萨了，以中道之妙观破无明之一分呢，而证如圣位，故名为圣种性。这五种性是在这个地方，因为讲到种性嘛，
这是佛学里头很重要的一个法相名词啊，我们特别把它介绍一下啊。那么从这一条来看呢，破一品无明而证入圣位，这叫甚东西？佛法里头，华严宗讲五教，小时中等圆。天台大师就是法华宗，也叫天台宗，讲四教，藏通别圆。啊，这两个教派呀，最后都讲到圆教。所以这个三贤十圣就有藏通别圆不同。那在华严宗，或者称为贤首宗，以贤首过思为名啊，那么他的五教小时中顿圆，这个位次就五种不同。而华严是属于哪一种呢？华严属于圆教。圆教啊，破无明之一分而证入圣位也，是哪个菩萨呢？初住菩萨。那么璎珞经上所讲的，楞伽经上所讲的，是讲的别教。别教初地，他断烦恼的这个层次，跟圆教初住菩萨相等，平等。啊，也就是破一品无明这一分法身。但是智慧那个差别就太大了。啊，这个圆别教初地菩萨在智慧上赶不上初住。所以这个呢，清凉大师在这个书里头给我们讲，习种性，意思就深了。在别教里面还是习种性呐。啊，那么别他讲的这个。六种性前面五种都是属于习种性，你看范围多大。这个我们要懂得啊，也就是说，别教十地菩萨才真正把起心动念放下了。可是在圆教里面，初住菩萨就放下了，放下起心动念呢，就超越十法界了。啊，所以圆教摄性位菩萨他们在十法界摄性圆满了，入了初住了，他就超越十法界了。啊，升到哪里去呢？升到诸佛如来的十报庄严土。那怎么会一样呢？对，圆教高啊，
圆修圆证啊！啊，尤其不可思议是圆顿，没有层次的，没有阶级的。啊，释迦牟尼佛为我们实现的圆顿，六祖慧能大师给我们实现的也是圆顿。能大师在黄梅开悟所证得的境界，跟释迦牟尼佛在菩提树下开悟证得的境界是相同的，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啊，所以这个叫慎重心啊，这是我们把这个别教跟原教啊，要分别清楚。这舍利菩萨啊，才是华严经讲的舍住啊，所以舍住横向舍利啊，你在经文里面看到许多的讲法的时候，这个舍住跟舍利啊，几乎是一样的说法，但是境界不相同啊，有前身差别。那么在华严会上，我们在前面已经学了不少了啊，实在讲学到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已经学了4000多个小时了啊，我们能够体会得到，能够理解。见性之后，清净平等觉圆满的现前。平等里头没有阶级，如果还有摄住、摄行、摄回向等觉、妙觉，这不还是有差、有分别吗？有分别就不平等了。那怎么算平等法界？确实，这个清凉大师在注解里面给我们讲清楚了，解释明白了啊，真的是平等，一点没错。为什么有阶级呢？无始无明的习气没断，习气厚薄有差别，但是他不碍事啊。什么叫习气啊？说在讲习气跟现行是对称的，现行就是起作用，现行没有了不起作用，习气在啊。所以见思，我们前面讲见思烦恼啊，这个人讲摄住破见思，见思破了，见思习气在啊。见思一破，六道没有了，他脱离六道轮回了，他到哪里去了？到四圣法界、声闻法界，就是阿罗汉，他证得阿罗汉果啊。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翻作中国话是无上正等正觉，阿罗汉证得了正觉啊，他成正觉，称他为阿罗汉啊。阿罗汉是学位的名称啊，正觉呢是他证得的这个地位啊。他有见思烦恼的习气，见思烦恼习气断掉了，他就升级了，他就升为圆觉了，就辟支佛
啊，就剩一级了。辟支佛没有见思的习气，啊，见思烦恼连习气也断了，可是他有分别，啊，分别就是尘沙烦恼，所以他们用功要把尘沙烦恼断掉，啊，就是分别断掉，不再分别了。他只要一不分别呢，他就升级了，啊，升到哪里？菩萨了。虽然是菩萨了，他有分别习气，啊，菩萨有分别习气。菩萨把分别习气断掉了，他就升一级了，他是佛陀了，十法界里面的佛。但是这个佛啊，是分别执着连习气都断掉了，他有无明，无明没断。无明是什么？起心动念，这个很不容易断。那起心动念他也放下了，他就超越十法界了啊，十法界里面的佛了。天台大师为我们介绍叫相似即佛，他不是真的佛，很像佛，嗯，就差那么一点点。所以他只要把起心动念放下啊，他真的成佛了啊，十法界没有了，他升到一真法界，就是诸佛菩萨的十报庄严土。生到这个地方是，他还有无明习气，无明习气可就不好断了，没有法子断了，只有让他自己慢慢消掉了。古人给我们讲这个习气，习气不好懂，举酒瓶做比喻啊，酒瓶这是我们常常都看到的啊，全世界人都懂得陈酒的酒，把它倒干净了，里面擦得干干净净，确实一滴酒都没有了，闻闻呢有味道，那个味道就好比习气，这个味道搞不掉的啊，只有把酒瓶盖子打开放在这边，不要去理它啊，过一个星期去闻闻，哎，淡了。再过一个星期闻，哎，又淡了。啊，到什么时候才没有了呢？佛告诉我们，菩萨无始无明习气断尽了，要经过三大阿僧祇劫。所以，三大阿僧祇劫成佛，不是讲我们，而是讲什么呢？起心动念放下之后啊，升到佛国度那一天开始啊，三大阿僧祇劫之后那一点都没有了。所以这个华严经上讲的四十一个阶级啊，十住十行十回向十地等觉啊，就是讲无明习气的后波啊，越往上面去越淡，到等觉还有一点点啊，到妙觉了完全没有了，这么个意思。所以如果你要懂得了，你就晓得了，他这四十一个位次不能说没有，也不能说有啊，真的有吗？真的没有，是平等的。那虽然是平等的，说习气后波确实不一样，但是完全不该死。所以初住菩萨就有能力在变法界虚空界与一切众生感应道交，众生想哎呀佛你来度我吧，他就现佛身而为说法，
那个佛是真佛，可不是假佛啊，他不是设法界的佛，设法界的佛不是真佛。为什么？设法界的佛没有转阿赖耶为大便净智啊，那个习气，这个不是，就是起心动念，就是阿赖耶的业相，阿赖耶三细相的业相，他还是用阿赖耶，他是不是用自性？所以分别执着一放下的时候呢，阿赖耶就没有了，阿赖耶就转变成大圆净智，大圆净智就是自性里头本有的般若智慧，这个东西现前。这个我们要晓得，不晓得你就有疑惑 啊搞清楚搞明白的时候一点疑惑都没有了啊。所以佛讲这四十一个位次啊，是讲他什么，他在每一个层次上啊，他如何去帮助一切众生。啊，难住正法。这是我们要学习的。啊，那我们现在不但习气很重啊，啊，真的烦恼很重，烦恼没断嘛，断了烦恼还有习气。啊，那真正断烦恼断习气，这个断习气我们讲什么，断见识的习气，断尘沙的习气，不是无明。无明习气是没有办法断的。可是见识跟尘沙是有办法的。啊，什么办法呢？在日常生活当中去练。善财童子五十三参就是教我们这个方法。啊，什么境界？不是不接触，接触。啊，接触境界才真正知道你习气断了。啊，你说我不贪财了。没有钱呢，贪什么财啊？那什么叫不贪财呢？啊，亿万财富摆在你面前不动心。那习气就没有了。啊，看到那么多心里还动个心，动个心的是吧，那是习气。要不要呢？不要。啊，真的不贪，但是念头上会动心。这叫习气。那就叫你不断的接触，接触到最后念头都没有了。这习气断了。啊，所以五十三参是教导我们。啊，不但断现行的烦恼啊，而且断习气。啊，就是在接触境界里面，时时刻刻提高自己的警觉，把它养成一种习惯。啊，回归到自然，习气就没有了。啊，所以你看，我们这才晓得最难断的是妄想的习气啊，就是无明习气，这个最难断啊。这个断了的时候，就究竟佛果，那什么呢？常寂光净土现前了。我们在前面学习跟诸位曾经报告过啊，啊，那我们就晓得十报庄严土怎么来。无时无明习气变现出来的啊，他没有无明，无明变现的设法界啊，设法界里的佛法界，无明习气变的诸佛如来的十报庄严土，所以他无明习气也断的时候了，十报土也没有了。啊，现在是什么？常寂光净土。常寂光才是永恒的。慧能大师明心见性所讲的是常寂光。何其自信，自信是常寂光。本自清净。本不生灭。
本自具足啊，具足万德万能，所以具足他不现前，他什么也没有。这我们今天讲物质现象、精神现象、自然现象，这三种现象在常寂观里都没有，但是它能生三种现象，所以说你也不能说它没有，就它本自具足，它不现前啊，本无动摇，自性本定。我们今天动摇就是起心动念，这个念头起生灭，这是妄心，不是真心，真心没有念头啊。所以佛法里叫我们修定，古印度很多宗教都是修禅定，为什么呢？回归自性，自性本无动摇啊，回归自性就是回归清净，回归不生不灭，那回归本自具足，如果有缘能生万法。那个缘是什么呢？众生有感自然就应啊，有没有起心动念去应呢？没有啊。如果众生有感他起心动念了，他就退转了，没有这个道理啊。不起心不动念自然有感，这个不好懂啊，不起心不动念怎么会有感？佛陀在世，有人问他了啊，不起心不动念有感吗？佛举比喻啊，举什么比喻？钟鼓啊，你拿个锤子去敲它，它就响。大扣则大鸣，小扣则小鸣。你扣它的时候，你是有意要去敲它了。它那个响是不是有心的？是不是？哦哟，你打我，我赶快响一下，是不是？它没有，它没有念呐。啊，所以要人从这个上去体会，啊，那个自性跟众生感应。众生是有意求佛菩萨，动念头求他啊，佛菩萨马上就感应，佛菩萨绝对没有起心动念。所以这四十一位化身大师啊，不起心不动念，但是有习气啊，当然他会感应。那么在常寂光会不会有感应呢？会有。常寂光就像钟鼓一样。啊，众生呢起感的时候就像敲它一样，它自然就应。所以自性是活的，不是死的呀。如果是明心见性主到常寂光了，我们怎么求它也没有感应了，那这个信就有问题了，那怎么能成万德万能呢？那虽然应的时候，他不但没有起心动念，连起心动念的习气都没有，是常寂光净土啊。十报庄严图里面这些化身菩萨跟我们感应道教起作用的时候，他带着有习气。啊，就这么个道理，这是真正把它搞清楚了。啊，只有真正回归自性的时候，那就是究竟圆满的佛果啊，他跟十法界众生感应道教绝对不带习气。啊，这是下面我们看一个等觉性，说慈悲之菩萨往后之妙觉了，虽又有一等，然甚于
前知诸业，故称觉。啊，名为感觉性。啊，所以它不叫种了，前面叫种。啊，叫种子，就能生的意思。啊，这个地方它是用觉了，不用种了。啊，所以它称为等觉。啊，到最后的时候，那就是习气完全断干净了，叫妙觉。啊，妙觉我们看底下妙觉性，妙极觉满，此中性虽通于六位，而种局在于因，故前之四位证明为种。等觉虽然还是因，但是它胜于前面成觉了，就是后面这两个位成觉而不成种。种性跟觉性的我们就辨别出来了。啊，种性都在十法界。啊，只要生到诸佛如来的十报庄严土，不叫种性了，都叫觉性。啊，圆满的大觉。啊，所以我们称佛称为大觉世尊。啊，有些佛的寺庙名称就用大觉，叫大觉寺。我们就晓得这是佛的道场。啊，那么今天时间到了，我们就学到此地。啊，把这个习种性啊跟性种性就简单了，就介绍到此地。